因为机票钱非常的贵，然后座位非常的少，所以导致就是很多人是无法回来的。我们真的是砸钱，你知道，我们就真的是看谁砸钱砸得多，真的。友情才敢大声，40岁网红 T 妹以性感和呛辣走红。3年前和前男友未婚生下一子 T 宝，去年因为担心带孩子没办法专心工作，把儿子送回澳洲。没想到母子一分开就是快2年。母爱很伟大，自己死没关系，然后誓死也要见到我儿子。拖了已经快2年了，所以他已经不认得我了，他会叫我 go away。 如果亲子关系没有修不好，这个是一辈子的悔恨。为了看儿子 T 宝， T 妹7月中飞回澳洲，意外让他发现钱真的好重要哦。第一个是因为机票钱太贵了，就是 N 倍的机票钱，然后很多也是那边他负担不起那边旅馆，其实当下我是有点心酸了。此外，因为疫情关系，澳洲机场入境过程让他感觉根本是真实版丧尸片。我不骗你，一下来的时候，整排警察站在那边，海关都把我们当瘟疫，全部都躲起来，然后就是警察，然后给我们一大叠厚厚的口罩。Welcome 什么什么的，然后接着嘞，吼，你会看到一头拉骨陆军全部穿着军服哦，然后就一个巴士在前面，哦，全部上车，来，我们帮你搬行李。我想说，哇，有需要这么高规格？甚至整车的人还要问说，哎，我们要被带去哪里呀？因为我们要付3000块隔离费，我们还不知道被带去哪里，就真的是像逃难一样，你知道吗？算了，好在啦。至少还是5星级饭店。那我到了旅馆嘞，就是我门口哦，有一个专门的那个警卫，专门24小时守在我的门口，怕我逃出去。大的成本哎。巴特这趟澳洲探亲行程也让 T 妹感受到身为台湾人的骄傲。澳洲普遍的人都非常的 friendly， 非常的 nice。目前其实澳洲是蛮反大陆的，就是像我这一趟我是想要买房子嘛，那他们很多木材什么都要从大陆嘛，那现在他们总理就是跟大陆有一点那种经济上的断交。我那时候他们问我说，我原本是从哪里来的，然后我是哪里出生的，我说我是台湾，然后我还特地要拼台湾这个字给他，他说不用，我知道怎么拼哦，就听了就很感动。其实台湾是有被世界认可的，我们算很幸运，因为我真的觉得我们是民主国家，所以大家都很乐意去接受我们。那我觉得我们台湾未来一定是会更好的，我们其实是很棒的，没有什么好去自卑的。娱乐懂新闻，最后好正能量哦，报道。